嘿，大家好，我是警长。今天大家讲的电影是2018年上映的恐怖悬疑片《潜伏四》。温子仁监制的恐怖片，质量上基本可以保证。总的来说，这部电影还行。虽然是第四部，但和前几部没什么必然的联系。讲的是潜伏系列里头号驱魔师驱魔老太自己的故事。话说小时候的驱魔老太就具有通灵的能力，经常能看到一些脏东西，还能与他们对话。小萝莉早就见怪不怪了，所以并不害怕，还把这件事告诉了自己的母亲。女儿能够通灵，似乎在母亲的意料之中。安抚女儿的同时，警告她不要把这件事告诉任何人。随后，母亲给害怕的儿子一个哨子，告诉儿子遇到危险你就锤，妈妈就会来救你。睡不着的姐弟俩躺在床上聊天，聊的还是关于家里有鬼的恐怖故事。说着说着，弟弟就没了声音，小萝莉就爬到上铺看弟弟猫哪儿去了。此时背后传来弟弟的声音，小萝莉一回头就看到一个鬼怪笑着跑了过去。小萝莉走到衣柜前与鬼对话，弟弟吓得钻进了姐姐的床铺。调皮的鬼跟姐弟俩做起了游戏，一个闪现就出现在了弟弟背后，吓得弟弟惊声尖叫，尖叫声把他们的父亲吸引上来，也不问缘由，就让小萝莉将手按在墙上，摆出一个羞耻的造型。通过墙上的手印就可以看出这件事时有发生。小萝莉依然坚持自己能看到鬼，不相信世界上有鬼的父亲恼羞成怒，对着小萝莉就是一顿胖揍。之后还把小萝莉关进7A的地下室里，在地下室里的恶灵再次与小萝莉对话，诱骗她打开了一扇红门，红门的后面连接着另一个世界，一只黑了八区的钥匙手从门缝里伸了出来，小萝莉白眼一翻就被恶魔给控制住了。楼上的母亲感觉事情不对，就跑到地下室找女儿，结果被恶灵活活吊死。听到动静的父亲也跑到地下室，打断了恶灵，救下了小萝莉和妻子，但妻子已经狗带。嗖的一下，驱魔老太惊醒过来。这么多年来，驱魔老太帮助不少人驱魔除妖，但到自己这儿就瘪犊子了。童年的经历一直困扰着他。醒来的驱魔老太拿起笔记记录着自己梦到的一切，他始终觉得总有一天会再次与这个恶灵交手。果不其然，当天驱魔老太就接到一个男人的电话，说自己遇到了麻烦，而地址正是驱魔老太小时候住的恐怖房子。驱魔老太直接吓尿，说自己解决不了，让他另请高明。驱魔老太思前想后，还是与两个助手说了件事。此时他已经有所决断，为侠者一生所求，除魔未到，凭世间邪恶。驱魔老太深知这次十分危险，就让两个助手，也就是前几部里的科技宅熊大和熊二留在家里，这次他要独自面对。但老大远赴战场，胖瘦焉有不同行之理。转场之后，驱魔老太带着两个助手来到小时候住过的房子，房屋主人热情地接待了三人。房子里的布置基本没变，估计这老汉也是个穷鬼。看着房子里熟悉的一切，童年的回忆如潮水般袭来。简单的了解了情况之后，驱魔正式开始。驱魔老太将自己关在一间闹鬼最严重的屋子里，在助手准备好之后就开始通灵找鬼了。在床底下意外找到了母亲当年交给弟弟的哨子，因为这是母亲留下不多的遗物，所以驱魔老太将其视为珍宝。驱魔老太感觉门外有人，就开门跟了过去。熊大和熊二在监控里看到驱魔老太面前站着一个女鬼，但驱魔老太却什么都看不见。两人指引驱魔老太向女鬼摸去，突然女鬼出现在驱魔老太背后，大吼一声帮他，还掐住了驱魔老太的脖子，情况岌岌可危。当两个助手找到驱魔老太时，驱魔老太表示并没有什么事，只是哨子被女鬼抢走了。驱魔老太表示这个女鬼他16岁时看到过，还将其告诉了父亲，但父亲表示什么都没有，觉得女儿又犯病了，又要修理那时的驱魔老太。16岁的驱魔老太早已经有了自己的主见，怎能心甘情愿的受罚？直接怒刚了父亲一波，然后不顾弟弟的哭诉，头也不回的离开了家。直到今天，他才再次回到这里。第二天，驱魔老太带着两个助手来到一间酒馆。小时候，他与弟弟经常来这里玩耍。这时候，一对姐妹花走了进来，姐姐咱们叫她大漂亮，妹妹叫她小漂亮。驱魔老太看这对姐妹花有些眼熟，就上去攀谈。此时，姐妹花的父亲走进了酒馆，驱魔老太回头一瞅，正是数十年未见的弟弟。但是抱头痛哭的画面并没有出现，弟弟反而痛恨着驱魔老太，只因为驱魔老太抛下了他，让他独自一人面对恶魔般的父亲。弟弟叫上两个女儿，气愤的离开了酒馆。小漂亮对驱魔老太这个姑姑很是热情，在父亲走后，婉言安慰姑姑。驱魔老太也理解弟弟的心情，所以并没有怪他，还托侄女把他找到的哨子照片交给他父亲。当天晚上，驱魔老太再次来到闹鬼的房子驱鬼。驱魔老太尝试与女鬼对话，女鬼用哨声指引驱魔老太来到地下室的一堵墙面前，一人一鬼用哨子进行对话，是就吹一声，不是就吹两声。几个问题下去，驱魔老太知道墙后面似乎别有洞天，抠哧了半天，发现有一道暗门，开门走了进去，发现角落里跪着一个女鬼。驱魔老太问她是谁，女鬼也不说话，只是瑟瑟发抖。驱魔老太发现哨子就在不远处，驱魔老太捡起哨子，再看角落的女鬼居然朝她爬了过来，还定格成一个诡异的姿势，正要吹响哨子，女鬼的声音再次响起，吓得驱魔老太瘫坐在地。定睛再看，原来她不是鬼，是人，而女鬼就是指引他们来救她。这时候房子的主人拿枪杀了进来，大吼着不好好驱鬼，不管什么显示，然后就把驱魔老太和熊大关在了密室当中，之后上去抓过来营救的熊二。熊二凭借风骚的走位，从背后敲晕了大叔，然后用柜子砸死了大叔。熊二救出三人后报了警，警方带走了被困的女人。本以为事情就此结束，但当驱魔老太抬头时，看到了有着数面之缘的女鬼正站在窗前看着他。事情显然并不这么简单。第二天，弟弟带着两个女儿来到闹鬼的房子，寻找儿时丢失的哨子。结果小漂亮在地下室遭到了恶灵的袭击，一巴掌就将小漂亮掀翻在地。恶灵缓缓地向小漂亮爬来，将她骑在身下。小漂亮发出让人羞羞的尖叫声。恶灵将钥匙手插入小漂亮体内一拧，世界就这么安静了。有所感应的驱魔老太也赶到了这里，在地下室里发现了被锁住的小漂亮。小漂亮的灵魂已经被恶灵带走了。驱魔老太发誓要找回侄女的灵魂，并向大漂亮承诺，今晚就会结束这一切。大漂亮告诉驱魔老太，她也具有通灵的能力，她要留下来帮助驱魔老太找回妹妹的灵魂。
到了晚上，驱魔再次展开。驱魔老太在地下室的通风口里找到一件睡衣，驱魔老太拿着睡衣通灵，看到了睡衣主人过往的经历。原来驱魔老太16岁时看到的并非女鬼，而是一个叫安娜的女人。驱魔老太的父亲做了同大叔同样的事，在地下室里囚禁了一个女人，不同的是安娜通过钉子自救逃了出去，结果还是被发现了，被驱魔老太的父亲活活打死。睡衣连着一个木头箱子，驱魔老太爬进去打开箱子，发现里面装的是安娜的头骨和遗物。驱魔老太觉得愧对安娜，万分内疚的扭头一瞅，发现了更多的破箱子，一一打开，发现每一个木头箱子里都是一个被害的女性。当打开最后一个的时候，恶灵窜出，抓走了驱魔老太的灵魂。当驱魔老太恢复神智时，发现自己出现在冥界里，还看到了小时候的自己。小时候的他告诉驱魔老太，父亲打他并不是父亲的本意，父亲也是受害者。说话的功夫，恶灵现身掐住了驱魔老太的脖子。现实中，熊大和熊二还得想办法找回驱魔老太的灵魂。大漂亮挺身而出，说他可以去冥界找他。通过催眠，大漂亮灵魂出窍到了冥界，受到了安娜鬼魂的指引，很快就找到了驱魔老太。驱魔老太正拿着棒子疯狂地殴打他父亲的灵魂，显然驱魔老太被恶灵控制了神智。大漂亮喊着驱魔老太的名字，唤醒了驱魔老太。驱魔老太也明白了一切，原来是恶灵控制了驱魔老太的父亲和大叔，做出了囚禁女人的事，目的就是要提取罪恶。恶灵闪身，一把掐住了大漂亮的脖子。驱魔老太焦急万分，推开牢笼冲出去救侄女，回身看到两个侄女都被恶灵拴着。驱魔老太跪下祈求恶灵放两个侄女离开，她愿意留下接受惩罚。恶灵抬手就扇飞了驱魔老太，回手又捅了小漂亮一刀。因为大漂亮是他新的玩物，小漂亮和驱魔老太就不再重要了。恶灵蹬鼻子上脸，还要弄死驱魔老太。驱魔老太的父亲杀出来阻挡，结果螳臂挡车，被恶灵打得魂飞魄散。驱魔老太眼看就要惨遭毒手，大漂亮将哨子扔给驱魔老太，驱魔老太捡起哨子，吹起了他母亲经常吹的曲子：小锣好瞎他们吹，还要听了瞎他们飞。小锣好瞎他们吹。还要停了下他们飞哟。驱魔老太的母亲杀出来救自己的女儿，女子本弱，为母则刚。恶灵在母爱面前屁都不是，被其一招秒杀。小漂亮的灵魂受到重创，再不回到肉身就会魂飞魄散。驱魔老太打开通往阳间的大门，将小漂亮送回了肉身，最后与自己的母亲一一惜别。母亲告诉驱魔老太，能力越大责任越大，你要继续帮助别人。影片的最后，驱魔老太赢得了两个侄女的尊重，同时也得到弟弟的谅解，两个老年人紧紧的拥抱在一起。而驱魔老太则谨记母亲的教诲，带着两个助手御剑乘风去，除魔天地间，有鬼乐逍遥，无鬼我一边，唯我驱魔仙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讲到这里，您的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都是对警长的支持与鼓励。